朋友们好，咱们每次调馅都要用到老黑酱，有朋友私信说他们那边买不到，想让我代购两瓶试试，咱们现在就去买。咱们每次用的就是这种的。买好了，这一瓶是5块钱，咱们现在去邮寄。发申通快递。发走了，斜对面有家羊汤馆，他们家的量大又好吃，咱们来都来了，必须安排一碗，咱们走。速度特别快，有个2-3分钟就做好了，先喝口汤。麻花泡羊汤最好吃了。我吃的这个是纯羊肉的，大肉片特别软。这种粗粉条是羊汤专用的。太香了，这口肉太过瘾了，超级满足。那汤好喝多了。觉得吃羊汤最舒服了。嗯。肉确实不少，吃饱了里边还有肉。吃饱了，这碗羊汤吃的太舒服了。冬天吃碗羊汤太舒服了。吃完浑身暖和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咱们下个视频见，走回家。